磐石，此乃天道。天地长驱，地势永恒。火焰，收尽，收必取。在此宣判。火焰，烧尽。安如磐石。审判。惊动万象。我不会有事，但你可能着凉。欲买桂花同载酒，只可惜故人，何日再见呢？
旅程总有一天会迎来终点，不必匆忙。雷霆颤，这个如何？凭技术，切割。赵信。冻结吧，终于还是突然无事，对燕枯坐。欲买桂花同载酒。骑士团的战友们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吧？刘行，是赵静。逗留够久了吧？再不活动活动筋骨，要长出蘑菇来了。于我而言，不变也是一种美好。哎呀，可尘世哪是如此不变之物？
没想到你也知道忙里偷闲。很多人的一生写于纸上也不过几行，大多都是些无聊的故事。逗留够久了吧，再不活动活动筋骨要长出蘑菇来了。够久了吧，再不活动活动筋骨要长出蘑菇来了。为流通而造的船遇到港口也会停泊，所以璃月是一切财富沉淀的地方。耽误太多时间，事情可就做不完了。好大的雨！骑士团的战友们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。虽然说他们的工作明明昨天就能做完，为什么要拖到今天？桂花同载酒，只可惜故人，何日再见呢？劳逸结合是不错，但也别放松过头。
程总有一天会迎来终点，不必匆忙。没想到你也知道忙里偷闲。想起了一些不愉快的事。无论是冒险还是做生意，骑士团的战友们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吧？欲买桂花同载酒，只可惜故人，何日再见呢？逗留够久了吧？再不活动活动筋骨，要长出蘑菇来了。骑士团的战友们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吧？耽误太多时间，事情可就做不完了。没想到你也知道忙里偷闲。劳逸结合是不错，但也别放松过头。骑士团的战友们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吧？
定光如我，斩尽无残，可别眨眼，别脏了点，随风而去吧。不用，这一招头如雨。